这种异响声就是发电机内部轴承不行了。一起来看看故障现象。听一下这个声音呢，非常的刺耳，而且还有呼噜呼噜的异响声。这种异响声直接被锁定为发电机异响。此台车的车主为了修这个异响声，更换了发电机皮带以及呢发电机皮带张紧器。换完问题没解决，要给人家呢更换发电机。转起来听着声音挺大，挺吓人，实际就是一个小问题。就是这种声音，咱们只需要更换一对发电机轴承就能把问题给它解决。首先说第一点，换完发电机皮带和发电机皮带张紧器没好使，那么你把原车配件再给人家装回去呀。不但没装回去，还要给车主呢换个发电机总成。当时就把这台车的车主给吓跑了。现在的修理工修车就是原车的配件全都给你换下来了，都换一些老副厂零件。像这种原车的发电机品质，你花多少钱你都买不到。实际就是一个小小的轴承损坏，为什么要给人家换总成？这种维修方法，首先说第一点，能为老铁节省下来一笔费用；第二点呢，能保留了原车配件的品质。我的维修理念就是以修为主，尽量不换。在这里介绍一下我自己，我是一名来自辽宁省盘锦市的一名汽车修理工。老铁们，你们的爱车如果有问题困扰着你们呢都可以来咨询我。发电机一般你都配备了2个轴承，一个小轴承没多少钱，就是打点工。这种维修方法呢，保留了原车配件，又省了一笔钱。省的钱，说老铁们回家买点肉，包点饺子吃，它不香吗？咱就说这个发电机如果要是哪都不行了，说维修的费用比换个发电机的费用还要高，那么你可以考虑你换一个发电机。咱们开门做生意，挣的必须得是良心钱，能修的你不给人家修，你给人家换总成，那就有点不应该了。说话之间这台车的发电机呢也马上要组装完毕了。看到这里的老铁，对于我这种维修方法，你们满意吗？每一台车必须做到以省钱方式把车修好，也不辜负老铁找咱一回。下面呢，我就进行给它安装，安装完事咱们试一下效果，看看呢还有没有之前的那种刺耳的异响声。来，打车。这小声音听着太完美了。